信心到这里要看两队的成绩啊。我们来看看现在两队分数非常的接近了，只差了五六百分嘞。左脑队是500分。好，你看还懂得用帽子遮起来，还有点羞耻感。右脑队的成绩是1175分。哇，很高的分数啊！哎，胜不骄，败不馁，差了600多分。是，接下来瞬间记忆是个人成绩要抢了。这完全是要抢答了，抢答，答错不扣分，但是要挂笨、蠢、猪的猪脑袋啊，都在那边了，大家注意了，请看我们的瞬间记忆。好，这就是我们的题目了。是六个歹徒的面目，大家各位清楚了。然后他们有亮出武器啊。好，来，请看第一题。来，黑色风衣人拿的是哪些武器？来，黑色风衣。黑色风衣。小黑色风衣，枪。剪刀，剪刀。到底什么？黑色风衣是到底什么？拿什么？枪、剪刀、斧头。哦，没有枪。好，来圈圈。斧头，还有手枪，还有剪刀，是不是？好、小智。斧头、双节棍、剪刀。没有时机，50分。双节棍、斧头、剪刀，没错。对，笨字、慢字，自动自发。两个笨的。好，你也不要挂在那里。哎，请挂好。三个讨厌鬼。果然是第二题，请看，来。第一个米色风衣人拿的武器是什么？米色风衣。不要讲，不要讲，不能讲。枪。枪。好，何以文。斧头，假的那个斧头。来，小亮，小亮。小孩子玩的棒棒锤。棒棒锤。哦，玩具锤。小亮玩。加50分，那是那答错的，麻烦贴一个笨字在身上啊！来第三题，第三道题目来。手枪、玩具锤、锯子分别是第几个出现的武器？手枪、玩具锤、锯子分别是第几个？手枪，第几个？玩具锤是第一个。哦。手枪是最后一个，锯子是第四个。哎呀！厉害了，棒棒锤。斧头、双节棍、锯子、剪刀、手枪，恭喜！哎呀，厉害厉害，恭喜恭喜！这是第一道题的瞬间记忆，可以答对可以得50分，但第二道的部分呢就越来越高了，100分哦！来，瞬间记忆 Part Two， 请看。速度很快，就是这样子了。好，题目马上出现了，我来问。英文字是什么颜色？大卫，啊？红色，红色。来，绿色，绿色。哦，你帮我们加100分，加100分，恭喜恭喜！怎么办？笨字自动自发。好，接下来第二题是第二道题目，哪些是国字？好，圈圈。四跟日。四跟日，恭喜圈圈加100分，哇，厉害厉害！第三道题出现的数字各是什么颜色的？各是什么颜色？是黑色的跟绿色的。来，黄色、黑色、黑白、黑白。好，不用抢了，三个答错就不用抢了。好，马上答错的把笨字，你这边就看到了。笨在那边。好，我们到底正确答案是什么呢？各位猜中，一个是黑色的，四；一个是国字，是蓝色的。八，阿拉伯数字的八是蓝色。蓝色的。好，这位，我们瞬间记忆就到此要告一个段落了。接下来我们要宣布我们的团体的冠军，团体的冠军是我们的右脑队。而且是遥遥领先，每个人都进入第一名，都进入第一名啊！恭喜他们。那左脑队也别有。灰心了，搞不好 MVP 是在这一边。是我们的猪脑，每一个人都要带，要我们惩罚那么严厉嘛？是是 ，MVP 到底是哪一位呢？我们广告之后回来现场，马上进行我们的 MVP 开记忆金鼓，加油加油，天才 Man Man Man！ 有七有二，
左八。成绩已经算出来是右脑获胜，接下来宣布是 MVP 个人成绩了。这个个人成绩一旦拿到第一名的话，有机会可以来开后面这条金库。哎，不得了，里面现金10万块钱就在里面了。上个礼拜呢，罗碧玲已经很高兴的拿走了，也吃了。上个礼拜我们的那个 SOS 大姐姐大 S 也拿走，马上来宣布个人的 MVP 是谁呢 ？Ladies and gentlemen， 是我们的右脑队李方文。怎么提到这些？恭喜你，方文小姐，这是我们今晚的 MVP。好，恭喜你，你站前面。好，获得这种殊荣，实在是很开心。美丽也是可以聪明的嘛。哎，所以不要骂人家什么大无脑的啊。是是是，头大无脑就严重。是，今天有七组的号码，七组号码你听完之后向后转。前面很多人拿走了，加油10万。仔细听了啊，请开始。金库密码：左三，右九，右四，左一，右七，右二，左八。好，请到这里开，请到这里，请直接开。第一个，请念出来。左三，右九，第三个，你第三个是什么？七还是四？右四。哦，吴大伟怎么样啊？有问题吗？手抽筋了。抱歉了，李方。没有关系，但是为了让大家开心，我们还有像余兴节目，是各位瓜哥发明的啊。各位挑一个号码，猜中的人有2000块，可以同样的号码，就现金。这边我们转完之后，现在这边的就有2000块。0到91，0到12345678，9都可以。四，好，四，二，四二八，就一直举在那里。四二八一。七六六三三，好，举着，举着，自己举着。你是七啊，七要举好。六，好，举好了，来，开始有2000块奖金，如果没有猜中，累积到下一次啊。Go！恭喜得到2000元！别忘了每个礼拜五晚间9点到10点半，是收看我们中视的频道，收看我们的天才 bang bang bang。